Namaste. Welcome to Yan Shi Yu Jia. I'm Yan. I'm very happy to share with you today's lesson. The world's Yogini Mama, Yu Jia Mama, you are welcome. I'm going to be a mom. Yan Jie Jie, I'm happy to be with you. Being a mom is the most wonderful, most happy, most happy thing.同时呢，我们的身心也会受到一点点的考验，所以今天燕姐姐特别为你们安排了这一套爱的流动孕期瑜伽，愿它能帮助你在这个期间身体更加轻松，心情更加愉快，哎，能够顺利的生下我们可爱的宝宝。这一套瑜伽很简单，适合周期所有的妈妈来做，只是要记住一点，有些动作做不到的时候一定不要勉强，我们要学会好好的爱自己，爱自己就是爱我们的宝宝。好，我们现在就来练习这一套孕期瑜伽。首先呢，我们需要准备两个辅助器材，我们需要一个可以坐着的一个垫子，好，高矮根据你自己的身体的状况来选择，还需要一个 block。这个 block 呢，如果没有办法买得到，你可以自己用木头或是用泡沫来做一个就好。好，那我们现在就先坐在 block 上面，坐在比较平的大的这一面。好，轻轻的，两手轻轻着地，慢慢起来。把 block 放下，慢慢的坐下，把我们的膝盖靠在一起。那如果没有办法靠在一起，分开也可以，好，尽量靠在一起。我们的脚踝关节和膝盖成一条直线，脚背向下压，脊椎打直，肩膀放松。头抬起，你的尾骨是向地上走的感觉，你的头顶像是天上有个东西在拉你向天上走的感觉。好，好，把我们的两个手轻轻地放在我们小腹上，放在我们的宝宝身上，把眼睛慢慢地闭上。深深地吸气，慢慢地呼气。深深的吸，慢慢的呼，用腹式呼吸法。如果你不会腹式呼吸，就用正常的顺畅的呼吸，一定不要屏息。跟你的宝宝做爱的交流，告诉他妈妈爱你，妈妈已经准备好了，要好好的照顾你，一生一世都陪伴你。把你的爱送给宝宝，同时感受到宝宝的爱回馈给你。整个身心完全放松下来，在我们怀孕期间，有时会感觉到疲倦，或是情绪低落，在这个时候，你都可以来到瑜伽垫子上。
进行一小段瑜伽之旅，让自己重新快乐，宁静下来。现在告诉宝宝，准备好跟妈妈一起来走一段小小的瑜伽之旅。好，请慢慢的把眼睛睁开，把我们的双手搓热，要爱宝宝，先从爱我们自己做起。爱我们自己就是爱宝宝，因为我们跟宝宝是一体的。把我们的小手指交叉，把掌心放在眼睛上，肩膀放松，背打直，深深的吸，慢慢的呼，感受到能量透过我们的双手进入眼睛，再进入到全身，进入到宝宝的身体里。再来按摩一下我们的脸，一定要学会好好的爱我们自己，用食指中指夹住耳朵来按摩一下耳朵，食指在脖子后面交叉，先吸气，在呼气的时候脊椎拉直，头慢慢的低下，保持呼吸，在吸气时回到中间，脚关节向外微微张开，呼气头向后边倒，在吸气时回到中间，呼气慢慢倒向右边，身体边牵拉边慢慢的倒，慢慢的坐，在吸气时回到中间，呼气慢慢倒向左边，吸气回到中间，呼气慢慢放下。把我们的左手放在右边的肩膀上，右手从左臂的下边，再抱着左边的肩膀，给自己一个大大的拥抱。先吸气，在呼气时把背弓起，头慢慢的低下，来撑拉我们背部的肌肉。翻起来，慢慢放下。再由我们右边的手放在左边的肩上，左手从右边的手臂底下抱住右边的肩膀，给自己一个大大的拥抱，同时就是在拥抱我们的宝宝。先吸气，在呼气时背弓起，头低下，好好的爱自己，好好的爱我们的宝宝，
让爱的能量流动起来。慢慢起来，慢慢落下。把右边的手臂举起，吸气牵拉，呼气肘关节弯曲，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脖子后边，背的上边，再把我们的左手抓住我们右边的肘关节，轻轻的向头的方向拉，但不要勉强，好，能做多少就做多少。背打直，肩膀放松，右手帮助你在后边按摩一下你的肩膀、你的脖子，好好的爱一爱自己。做妈妈有时候会很辛苦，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照顾好自己。慢慢放下，再把我们的左边手臂举起，吸气向上撑拉，呼气，慢慢的把手放在脖子后边，背的上边，再把我们的右手起来抓住左边的肘关节，慢慢的做，不要勉强自己哈，一定要记住，能做多少就做多少。再按摩一下我们的肩膀、我们的背、我们的脖子，好好的 pamper 自己一下。好，慢慢的放下，把两手掌心朝下来转动，我们的肩膀吸气向上，呼气向后方向，吸气向上提，呼气向后方向，吸气向上提，呼气向后方向。我们再换一个方向，吸气从后边向上提，呼气慢慢放下，吸气向上提，呼气慢慢放下，再吸气向上提，呼气慢慢放下，保持呼吸。把你的脚背向下压，帮助你保持你的平稳。两手十指交叉，深吸气，在呼气时背慢慢的弓起向前推，在吸气呼气时手掌向上推，肩膀向后，先把肘关节弯曲，再慢慢的向上推，整个伸展开，腰要向后伸展开，帮助我们自己和宝宝一起做一个棒棒的撑拉。你也可以左右轻轻的动一下，肩膀要放松，慢慢的放下，大家都做得好棒。好，现在我们把手放在前边，慢慢的起来，把我们的 block 拿开，把我们的瑜伽砖拿开，我们来到侧边，身体转过来，
来到 All Fours， 我们的手跟我们的手臂成九十度，手臂跟上身，上身跟我们的腿，大腿跟小腿，小腿跟脚蹬成九十度哈。我们一起来做 Cat and Cow Pose， 先吸气，从尾骨开始，腰下去，胸下去，头慢慢抬起。在呼气的时候，从尾骨开始，腰慢慢的起来，胸慢慢的起来，眼睛看小腹。再吸气，一点一点慢慢的做，感觉你的身体的脊椎在一节一节的走，能量一直慢慢的在流动。再呼气，慢慢的从尾骨开始，腰起，胸起，头低下，再来最后一次，慢慢的感受你的身体哈，一点一点的做，让宝宝感受到妈妈的瑜伽之旅是安全的，是喜悦的，是愉悦祥和的。慢慢腰起来，胸起来，眼睛看小腹。慢慢回到中间，把我们的右脚向前放在两手中间，把我们的两个手放在我们的右脚的左边，两个手臂与我们的肩同宽，然后慢慢的来转动，让宝宝感觉像是坐在摇篮里，在妈妈的肚子里轻轻的摇，再换一个方向，在这个时期，我们所有的喜怒哀乐都会影响到我们的宝宝，所以要保持自己身心的喜悦。慢慢回到中间，慢慢右脚回来，把我们的左脚伸出去，把两个手放在左脚的内侧，我们的掌心着地，两个手比肩膀稍稍宽一点，再开始慢慢的晃动，把我们的身体慢慢的撑拉开，把我们的沉重我们的疲倦都放下，让身心再一次的舒展开来，随着身体的舒展慢慢的转动。好，慢慢的回来，回到中间，把我们的 block 带着放在一边，回到 All Fours， 慢慢起来，把我们的 Block 放在身体的右边，帮助你慢慢起，把左手向上伸向天空，
先吸气向上撑拉，呼气用手轻轻的按着 block， 帮助我们轻轻的倒向右边，眼睛向左边看，记住慢慢的坐好，一定要保持好身体的平衡，不要摔倒，保持呼吸。慢慢的放下，再把 block 放在左边，吸气向上撑拉，呼气右手轻轻推着 block， 身体倒向左边，眼睛向手臂看，慢慢回到中间，慢慢放下，把 block 放在一边，把我们的两个脚的大脚趾相对膝盖打开，坐在我们的脚跟上，再慢慢的向前，带着我们的 block， 今天是我们的宝贝，好，我们常常需要它。好，慢慢的向前走，向前移动。你可以把你的头放下来，放在你的两个手交叉，放在手上边休息。Child pose， 这个动作就像是我们的宝宝在肚子里面同样的动作来休息。那如果你已经是在要快临产前这样做不方便，就把 block。我们就可以用上，需要多高的高度自己去掌握，或是放在最高的高度，把你的前额放在上面，慢慢休息。跟宝宝一起静静的休息。在这个时期，最重要的是找到心的安静。有时我们身体不适，就会使我们的心也会烦躁起来，所以学会让自己的心慢慢的安静下来。好，慢慢起来，把 block 放在旁边，慢慢的转过来，拿上我们的垫子放在后边，好，推我们自己慢慢的起来，慢慢的蹲下。那蹲下的时候呢，如果你的练习比较好，你可以把你的脚跟直接就放在地上，两手在前边蹲下，背打直。那这个动作在侧面看呢，就是这个样子。背打直，好呀。那如果感觉到说我这样蹲着不舒服，好，那我们就把这个垫子放在我们的脚跟底下，好呀，把我们的脚跟放在坐垫上，再来做就会容易很多。现在我们要练习会阴肌的收放法，就是把你的会阴肌一收一放，那个感觉呢，就是当你收的时候，就像是你想要去上洗手间，
可是你又不想去，你就憋住它哈，啊，憋住它，然后再放开哈。所以叫收放，收放，我们来做九次，好，用你自己的呼吸节奏，好，慢慢带动你的会阴肌，收放，收放，来做九次。这个方法呢，可以帮助我们在分娩期的时候顺利的生下宝宝，锻炼我们的力量，非常好。来，我们慢慢的坐下，手放在地上，慢慢的坐下。把我们的两个脚向前边伸开。如果你的柔软性够好，就把它打得更宽一点；柔软性不够很好，就把它窄一点。所以你自己好，根据自己身体状况来做。把我们的脚勾起，脚趾和膝盖都冲向天花板。还是把我们的 block 拿在前边。你可以慢慢的，如果你坐在这边已经感觉到说，哦，我的腿已经在撑拉的不舒服，就不要进一步做哈。除非是你感觉说，哦，我想要进一步撑拉，再来慢慢的向前面移动身体，慢慢的向前面移动，把你的尾骨向下坐，同时手向前边撑拉，向前面坐，能做多少做多少。你也可以同样的把这个 block 放在你的前边，好，帮助你慢慢的把头放在 block 上面，慢慢休息。肩膀放松，感受你的宝宝，跟他做爱的交流。再慢慢起来，慢慢回到中间，把我们的右脚向回靠近我们身体中间的地方，用手抓住你的臀部 ，widening hips， 好，给我们宝宝更多的足够的空间。好，把我们的左手举起，向右边撑拉，再把我们的右手举起，向左边撑拉，慢慢的舞动起来，带着我们的宝宝一起舞动。让宝宝跟妈妈一起分享这份喜悦，这份快乐，这份幸福。当你感觉到不开心的时候，或是沉重郁闷的时候，就来到瑜伽垫子上，跟宝宝一起来一小段瑜伽之旅。你如果没有办法做这整套，也可以只做其中的一段哈。根据自己的需要，你可以一直这样做，或是如果需要进一步的做，把你的右手放在地上，慢慢的起，臀部抬起，把你的脚掌放在地上，慢慢的胯骨向前，慢慢的推，伸展开来，再回来。展开，好，愿意做的朋友我们再来一次哈。那不想这样做，保持在第一步也可以哈。把我们的手掌心推稳在地上，胯骨抬起，脚掌着地，胸展开，胯向上推，好，慢慢的放下，不要勉强自己哈，
能做就慢慢的做，不能做千万不要勉强，慢慢的放下。我们再来换另外一只脚，把我们的小脚伸开，左脚回到中间。跟宝宝一起舞动是一件很喜悦很开心的事。好，把我们的右手起来向左边，左手起来再向右边，让自己开心的舞动起来。你的言行举止，所有的一切都会影响到你的宝宝，所以让自己保持一份愉快的心情和健康的身体非常的重要。好，如果想进一步的做，把我们的左手在地上放稳，右边的脚胯骨抬起，右边的脚着地。好，慢慢的展收，向后伸展开，再慢慢的下来。一定要慢慢的做好，再来舞起来，再来一次，手撑地，胯骨抬起。让我们宝宝做一下秋千，慢慢的起，好，一定要慢慢的做，再慢慢的放下 ，Yeah， 大家都好棒，都是些好瑜伽妈妈，慢慢的回来，把两个脚都靠近我们的身体，那如果你没有办法靠近身体呢，就把它向前边移动一些哈，根据你自己的需要，还是把手抓住我们的脚腕，来，我们晃动一下，晃动一下，让我们的身心都越来越轻松自在。宝宝也就会更加的开心。好，换一个方向，真的好为你们高兴，就像燕姐姐自己怀孕一样的，充满了喜悦。一定要开开心心的，顺顺利利的，健健康康的把我们的宝宝生下来。好，你也可以拿把手抓住你的脚，慢慢的向前边，好，向前边走动，背要打直，慢慢的把头放松。如果你的柔软性更好，你可以把你的头额头放在你的脚上，那如果不够好呢，放在我们的 blog 上面就已经很好了哈。如果你想放在脚上呢，燕姐先做一个示范哈，把我的背打直，慢慢的一点点背打直，慢慢的放下去哈，背打直，慢慢的放下去，然后慢慢的头放松。那如果这样对你来说太难，好，那么我们还是把这个 block 放在前边哈，慢慢的放松。学会放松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当我们的身心都能够懂得放松，自然就会健康，就会喜悦。起来，当然如果这样比较难，还是同样的哈，你可以就坐在这个位置，好，就已经很好，
或者你说我这样坐着我的膝盖不舒服，那你就找两个毯子把你的膝盖这样垫起来也可以哈，根据自己的需要来慢慢的做。一定不要说燕姐姐做到这个程度我也一定要做到，不要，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听自己身体的声音。好，好，我们把这个 block 放在旁边。好，慢慢的用手推在地上，帮助我们慢慢的两个脚着地，慢慢的手推地起来，再把我们的脚跟放在我们的垫子上。好，再来蹲下，我们再来做九次会阴肌的收放方法。收放收放，这个方法不仅会帮助我们顺利的生下宝宝，而且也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年轻美丽。我想这是每一个妈妈都想要的，是吧？好，慢慢的手着地，背弓起，慢慢的帮助自己起来，慢慢的起，慢慢的起，一节一节的慢慢的起来。把手放在我们的腰上，来转动一下。用我们的胯骨画圈，带着宝宝摇摇，跟宝宝一直在做爱的交流，在给予他爱的同时，感受到他的爱，心中会充满了喜悦。我想他在你的肚子里也在讲说，好妈妈，我好爱你。好，我们再画另外一边，慢慢的摇动。好，我们现在站在我们的瑜伽垫子上，燕姐姐要向后面推一下这个垫子。好，站在我们的瑜伽垫子上，把我们的右手放在我们的腰上，把我们的左手抓住我们脚的踝关节，我们来做 tree pose， 把它放在我们右边的大腿的内侧。那如果这样做太难对于你来说，就把它放在你的小腿上，或者是放在地上都可以哈，不要勉强，一定要记住安全最重要。好，保持住平衡以后呢，把我们的一个手放在小腹上，一个手放在我们的胸前。再把两手在胸前向上撑呢，慢慢的翻完。肩膀向后。再把两手展开，放在旁边。再慢慢放下，把我们的左腿放在我们右边的膝盖后边，左膝放在右膝后边，膝盖稍稍弯曲，用我们的右手抓住左边的手腕，先吸气向上，呼气慢慢的倒向右边，看地上。让宝宝感受到妈妈的美丽与喜悦。慢慢回到中间，慢慢回来，慢慢放下。再来，我们另外一边，把我们的左手放在腰上，
我们的右手抓住左边的脚腕，右手抓住右边的脚腕，肩膀向后，把一个手在我们宝宝身上，一个手放在我们的胸前。跟我们的宝宝做新的交流，再把两手放在胸前，再慢慢的向上翻腕，肩膀向后，再来把两手慢慢张开。这些动作能做就做，不做千万不要勉强哈。好，慢慢的把我们的右边腿放在左边的腿的后边，膝盖靠在一起，稍稍弯曲，把我们的用左手抓住右边的手腕，先吸气向上，呼气慢慢的倒向左边。保持呼吸，好，慢慢回来，回到中间，慢慢放下，两脚张开，稍稍宽一点，把我们的脚跟向里面移一点，两手先放在大腿上，慢慢的向下蹲，再把我们的一个手放小腹，一个手放在胸前，这个动作也是可以帮助我们顺利的分娩。好，好，我们再来做九次会阴肌的收放法，在这里。非常好，慢慢的把手放回到大腿，帮助我们起来，再把两个脚向前，两个脚平行，好，慢慢的身体向前弯曲，向前弯曲，手放在腿上，帮助自己慢慢向前弯曲呀，最后慢慢的把我们的手放在地上。那如果你的手比较难放在地上，还是可以把我们的 block 拿过来哈，把手放在 block 上面，这样就好。如果你的柔软性够好呢，就可以放在前边，或是甚至慢慢的往下边走哈，手掌着地，整个头都放松。慢慢的做，慢慢起来，膝盖弯曲，背弓起，慢慢的一点一点的哈，一点一点的再起来，两个脚回到与我们的胯骨同宽，比胯骨稍稍宽一点，吸气向上，两手向上，尽量撑拉，掌心相对，呼气，慢慢的蹲下，慢慢的蹲下，好，慢慢向下蹲，向下蹲，向下蹲，再蹲到这个动作哈，我们来做最后的九次的我们的会阴肌的收放方法。这个动作不仅是能帮助我们顺利的分娩，让我们更加年轻漂亮，同时也可以储存我们身体更多的能量，有很多的好处。所以不光是在怀孕的期间，任何的期间这样动作都可以经常做哈。
好，慢慢的坐回到我们的垫子上。如果这样做感觉不舒服，你也可以把你的两个脚的踝关节放在一起哈，怎么样舒服怎么样做。把两个手再回到我们宝宝的身上，眼睛慢慢闭上，深深的吸气，慢慢的呼气，感谢我们的宝宝跟我们一起进行了这一次小小的瑜伽之旅。告诉他，你会永远的爱他，永远的照顾他，保护他。你已经准备好了，你会做世界上最好的妈妈。把你的专注力现在都放在你的宝宝身上，透过你的双手把满满的爱传递给他。同时感觉到他的爱回馈给你。让爱的能量流动起来。现在请慢慢的把眼睛睁开，我们这一套爱的流动运气瑜伽就做完了。祝福我们的妈妈和宝宝都永远的健康平安幸福快乐，愿爱与平安与你们同在。 Namaste。